跨性别者风舞后，女同学怒掀论战。纽约一所表演艺术学校让一名男孩成为舞后以后，恼羞成怒的女同学们在社群媒体上大放怒火。18岁的 Matthew Crisson 自认为是跨性别者，表示他不是男人也不是女人，但这并没有阻止他成为拉瓜地亚音乐艺术演艺高中的舞后。该校最出名的就是启发了1980年的电影《名扬四海》。一名女同学在脸书上反讽道：哼，我知道我去念拉瓜地亚就是因为有个男生成了舞后。另一人则说：什么都被男人赢走了，真讨厌。那些女孩应该要知道，如果你有远大梦想，想要成名，就要付出代价。舞王 Kristen Matus 马上跳出来替 Matthew 缓颊，并要女孩们停止抱怨。因为脸书上一则现已删除的贴文，曾出现500多则恐同留言。有些人可能会说，勾心斗角和公主病脾气是戏剧系学生正常的行为，但为什么舞后非得是自认为女性的学生不可呢？